329，少阴病呢，身体痛，手足寒，骨节痛，好，脉沉者。如果一个人身体痛，骨节痛，脉是浮紧的，这标准的麻黄汤症，对不对？老师，这不是麻黄汤吗？不是，手脚寒，好，脉沉者，病在里，寒湿在里面。所以，如果寒在表的时候，寒当是一个寒哦，在表的时候是麻黄汤。寒湿如果是在里的时候，造成我们身体痛、骨节痛的时候，好，肌肉痛、身体痛、骨节痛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们要用附子汤来处理它。好，附子汤。那这个附子汤，诸位看哈，附子两枚，好，就是6钱，重用附子。好，你如果用的轻，就不是附子汤了。好，重用附子，泡好3钱。你茯苓呢？3钱，好，人参2钱，白术，你看白术跟芍药，茯苓跟芍药其实等量，白术是不是比茯苓多一点点？这个附子汤呢，你如果把人参换成生姜，就是真武汤。真武汤呢是里面太阳有寒水，好，停在下焦的时候，头会昏眩，甚至于就是头重脚轻，好，那种现象，你用真武汤。那真武汤的时候，你去看它的时候，它就茯苓用的比较多，白术用的比较少，为什么？因为它要把水排掉了。那这个附子汤呢，不是，是要去寒去湿，所以说它要靠泡附子，大剂的泡附子下去，然后去湿，然后人那个茯苓加一点，不要加太多，让它慢慢出来，好，同时怕它津液伤到，好，这个少阴症只可以利尿，不可以发表，也不可以攻下，里面是寒湿的，好，不可以发表，不可以攻，只能利尿，好，那这个芍药呢，好，温补，当你血有问题的时候，是不是芍药？那气有问题的时候，是人参啊。所以说他张仲景那时候就看到这个人有贫血，哦，加点白芍，芍药，好，所以你随时也不要忘了这个图，少阴症，好，附子，好，只能够同时管心脏、管肾脏，所以我治疗心脏病的时候，附子用的很多。那白术、茯苓把中间的湿去掉，那剩下的，因为是病是本来是由太阴进到少阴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进来后，这个脾和肺的两虚，一个是人参来补肺，一个白芍来补滋阴来滋脾。所以张仲景最多是到这个阶段，他不会说滋阴的药开，滋阴的药开了很多，哦，不好，等于是开了很多的话，病人虚的时候，这个药不但不受，身体不会接受，反而是负担，哦，反而是负担。所以说药简力专，哦，药简力专这，所以他这五味药就同时把心肾脾肺统统一起解决掉，哦，那这种身体会痛，这种是属于虚痛，里面寒湿很盛的时候造成的痛，哦，所以用附子汤。那附子汤的时候，老师哇，我附子用3钱就没有用了，因为这个身体痛脉沉的最主要是寒症，寒症的时候你去寒的药加的不够，寒水没有办法化掉，好像冰块一样在里面没有办法化掉，好，那不行。